位记者朋友、媒体朋友，大家好。刚刚院长讲了很多话，让我也是蛮感动的。那很谢谢院长跟副院长，就是院方他能够给我这个地方那就是能够完成我自己想要做的，让脊椎手术能够达到更上一层楼的一个理想。那我今天我们的主题是要主要在讨论说脊椎照顾无微不至。那我们要讨论的是脊椎的微创手术跟内视镜手术。那脊椎手术呢，在最近的一段时间，随着科技的进步，那技术的进步，那其实都有提升了安全性。所以安全性的提升，那病人的接受度也比较高，所以普遍性也比较有提升。那疗效的部分其实也有提升，所以脊椎手术是越来越普遍。那现在的全世界的脊椎的医学会已经进入了一个脊椎微创手术的一个年代。就是说，刚刚我们讲的说，就是说我们要想办法把破坏跟伤口降到最低。那病人的疗效很好，而且还要更好。疗效还要更好。那我们这段时间内，事实上，我在去年在兼任的一段时间，就已经完成了一些微创的手术。那脊椎微创手术我们能够做的事情，包括我们打固定钉，把它放骨融合，基本上都可以做得到。那伤口是比以前的还要小。那我们的复原也是比较快。那基本上病人大概第2天、第3天，通常就可以下床，坐起来下床都可以。那出院的时间也是比较短。那今天主要的主题是在讲这个脊椎的内视镜手术。脊椎内视镜手术又是属于一种脊椎微创手术中的更微创的一个手术。那我们在我8月在这边正式专任的时间，开始我们就完成3例的病例。那这3例的病人他的效果都不错，都是当天下床，那隔日就可以出院。那一直到门诊追踪，他的效果都还是不错。那下一张。好，那我现在开始介绍这3例病例。那第一个病人，他是一个64岁的一个先生。那他最近1个月，他突然左侧的大腿到我们左臀的地方，到左小腿的地方都有疼痛的一个状况。那他走路都比较困难。那他一开始是去外院那外院我就不提是哪间医院，那先去外院做一些检查。那些做检查的时候，他得到了诊断是第4、第5节左侧的椎间盘突出有脱垂，它整个都脱出来了来压迫了我们的神经。那下一张。那到外院的时候，他们是建议说他要接受一个固定钉跟一个传统的手术，要打固定钉跟一个骨融合的手术。但是他也是想要追求第2意见看看，所以于是他就来我的门诊。那来我的门诊，我就帮他再看一下片子。他发现他在直立跟弯曲的时候 ，X 光片他的腰椎其实并没有明显的不稳定的情形。它的稳定性还不错。那它的核磁共振，核磁共振主要就是在看神经的检查。那基本上就是说这一块是我们的脊椎骨，后面的白色的部分是神经。那可以看到有问题的话，大概是在第4、第5节的地方有一个椎间盘，中间这个一块一块之间叫做椎间盘。那在第4、第5节的脊椎的椎间盘里面脱垂出来。压迫到神经那它事实上是这一块这个红点有点跑掉是这一块这一块很大块的，它就是整片脱垂出来压迫到左侧的神经那它在我们的横切面看起来是一大块就是压迫这样那他问我的意见就说他也在考虑说因为他也跟那个外院的医师也是有讨论好，说什么时候要接受手术，那他就问我的意见。那基本上我就跟他说，他的状况事实上稳定性还不错啦，那只需要做一个神经的一个减压。那目前我们有一个我们有引进的一个微创的内视镜手术，是刚好是符合他的一个需求，那可以用一个很微创的伤口就可以把它做处理。好，下一张。于是呢，我们就帮他安排了一个手术。那这个是我那我们这个术中的一个状况就是我们有用一个内视镜的一个操作的一个
状况仪器在这边，好，那我们的内视镜的器械待会我们都摆在桌上，待会我再跟大家做说明。好，那我们播放一下影片。好，那我有做录制我们那个手术的一个过程，然后这个部分这个虚的状况是椎间盘，它一开始我们下去我们看它脱垂的部分，那我们就弄一个很轻巧的把它做游离，可以看到说这个红色的部分是神经那红色的部分我们轻巧的把这个神经做剥离，让这个椎间盘游离出来的更多我们才能做这个椎间盘移除的动作那于是呢，我们就很轻巧的把这一个椎间盘做移除。那对于内视镜的好处，就是对于很切微、很一点点的止血都可以很精准的去做止血，这样所以我们术中的失血量几乎是很少很少。那我们是用各种角度的那个就是的器械，可以达成说神经的一个彻底的减压。这个术后这个椎间盘就已经拿掉把它压迫情形，这神经都有获得缓解。这个是神经那个我们那个最后一个是那个我们的椎间盘的一个前提这样。好，下一张。所以呢，这个病人我们就他的结果就是他症状立即缓解。那就是当日就是下午他早上开刀，我们下午就让他可以站起来一般脊椎手术几乎你要让他早上开刀，下午站起来几乎是很少的那我们就是让他当日就可以下床行走，那隔日就让他出院。下一张。那第二个病例他比较年轻，他是一个44岁的男性他事实上在1年前就有一个就是坐骨神经痛的一个状况。坐骨神经痛的表现大概就是腰痛延伸至右脚底啦那他其实这一年其实他没有很在乎啦。那他其实起初不以为意嘛那1周前他因为他工作还是会搬重物搬完之后就非常的疼痛，就没有办法行走那之后他是直接来我们的急诊我们那个新乐院的急诊。那之后我们那个就是帮他马上安排出院就是帮他安排检查那我们的诊断是腰椎第5节跟肩椎第1节的椎间盘的脱垂，那也是压迫到右边的神经。好，下一张。那这个是核磁共振基本上我们也是会看 X 光片，我们发现其实它的稳定性其实也是不错的那发现说它的有一个椎间盘脱垂的一个状况那这个是横切面那压迫到右边的神经。下一张。于是呢这个我也是做了一个短片我们也是帮他做了，我会建议他说你很适合做一个我们的微创内视镜手术，伤口很小，复原很快那就是给我们播放一下影片。这个是术中的一个状况了这个是我们先把神经做剥离，用一个工作套板很轻巧的把神经拨到旁边，要保护神经这神经得到一个很好的保护。可以看到说这边我们确定神经都在保护之下，我们才来做这些减压的状况这个我们就是用这个特殊的器械把这个椎间盘做移除的一个状况那这个也是因为它一拿你看这椎间盘就跑出来了，就是造成它这痛1年的一个主要原因那可以看到说这个神经都获得一个很好的减压。那我们再确定说这个椎间盘是没有在参与的没有说再压到神经那这是术后的伤口，基本上还是1.7公分的一个伤口好，下一张。所以这个病人也是当日就下来行走，隔天就出院那第3个病人呢，他是一个更年轻的病人26岁的一个先生那他因为他也是抱了最近在因为他刚当爸爸不久嘛那就是抱2岁的女儿那之后就发生了严重的下背痛那延伸到我们的右臀跟右小腿。那于是他来我们的门诊，这个是来我们的门诊那我帮他做了诊断，也是安排了系列的检查那是第4、第5节椎间盘突出压迫到神经。好，下一张。那于是呢，这个核磁共振看到说我们的第4、第5节的地方椎间盘突出压迫到右边的神经。好，下一张。那这个病人我们这次
次我们就直接看照片就好了。这次帮他做了椎间盘的切除手术，这一切都是在内视镜下做的。那这是术后可以看到他的神经，这一条，这是他的神经，得到一个很好的一个放松。基本上当天的话，他的症状就立即缓解。那就是当日可以下床行走，隔日出院这样。好，下一张。那我们就是新楼医院的微创脊椎手术的团队的精神，我们精神是最重要的啦。我们的精神是精准跟对症治疗，就针对病人真正的问题，处理他真正的问题，达到以最少的破坏来达到最好的神经减压，那移除他的病灶。那我们的在这个精神之下，我们做的事情就是减少破坏，我们保留我们身体正常的一个组织，保留肌肉、韧带、骨骼。所以为什么我们复原那么快的我们的那个要领在哪里？就是因为我们破坏很少。那它的对肌肉、韧带、骨骼破坏很少，所以它的复原才会那么快。那伤口小美观那刚刚有秀出伤口的照片，那它可以降低术后的疼痛，它复原很快这样。下一张。那首先讲说微创手术，我们为什么要做微创手术？讲这么多微创手术，那为什么要做？那基本上就是做一个简单的表来看让大家看传统手术跟微创手术的一个差别啦。基本上伤口的话，传统手术会比较大，那微创手术会比较小。那破坏就是传统手术会比较多。那出血量跟安全性是有关的啦。微创手术它的出血量比较少，所以它的安全性也比较好，因为它的出血比较少。那手术时间它会稍长，但是也不会长太多啦。大概多个半个小时，大概1个小时。因为它必须要有特殊的器械的使用，需要特殊的器械使用。那安全性都是相当的啦。不会因为微创手术它就比较不安全，甚至安全性会更高。为什么？因为它出血量比较少。而且他看得也比较清楚。那复原时间的话是比较短，那住院时间就是比较短。那有一个在提到一个未来临近阶段的破坏的蜕变的机会。传统手术它其实有一些缺点。那因为它打钉子跟做固定，有时候它可能隔几年之后，它又需要再接受下一次手术来把这个钉子跟固定，它可能因为上一节下一节它有再继续退化。那继续退化它的关系，所以它未来的临近阶段的蜕变几率是比较高。所以传统手术它因为它破坏比较多，它的蜕变几率是比较高。那我们微创手术它做的破坏比较少，所以未来临近阶段的破坏是比较少，所以未来再次接受手术的机会也会降低。下一张。那基本上都是比较优点的。好，下一张。那脊椎内视镜手术又是最微创的脊椎手术之一啦。那它的适应症有这些椎间盘突出啊、脱垂啊，像我们这些病例，包括脊椎狭窄、神经压迫，就可以做这个手术。那它的优点就是4大优点：立即、极小、跟保稳跟恢复。立即就是它的立体的症状改善。那极小是它伤口小，就小于1公分的，接近0.7公分的伤口。那保稳就是保留稳定度。那恢复就是说它的脊椎的正常活动度还是跟你之前一样好。那所以这就是4大的优点。下一张。那对于椎间盘突出的疾病就是我们我们秀出这3个病人的疾病，事实上治疗方式有这3种：传统手术、跟显微手术、跟微创内视镜手术。那前一阵子就是在推这个显微手术，它的伤口是小于3公分啊。那我们今天又把伤口再次的缩小。那安全性的话，其实是更加提高的，因为它的画质跟清晰度是更好。那因为它在内视镜的操作之下，它其实可以看得更近。纤维的止血都可以止得到。那它的破坏，那基本上它的几乎到0的破坏。那不会说几乎到0，但是它的破坏是比较少，对正常肌肉的损伤会比较少。是比较少。那麻醉方式我们因为它的位置或者是它的阶段不一样，我们会选择全身或局部麻醉，也是要看跟这个病人的状况有关，所以这个就是我们会在针对病人的状况来做选择。
那它的学习曲线哦，它是比较高啊。所谓学习曲线，就是说它必须要就是要可能要累积比较多病例，那才会就是达到一些疗效。好，那当然我们目前其实都的状况，我们治疗的状况，其实病人都还蛮接受度是蛮不错，疗效也不错。好，那出血量的话，它是极少，哦，几乎是甚至是很少，小于几乎小于10cc 以内啦，哦。那留院天数的话，我们目前的 case 大概就是2日啦，哦。那基本上我们的这个脊椎内视镜啊，哦，这个就是我们脊椎内视镜的一个器械。那这个是我们的那个工作套管，哦。那我们这个是选择从旁边进去，或者从后面进去，哦，它有2种进入的方式。好，那它可以从这边进去，那我们会外接内视镜的一个显示器，就可以看得到说它的一个脊椎的状况。那再透过一个器械的深入。这个器械就从这边深入哦，那去做一些操作的一个状况。好，这个就是我们脊椎内视镜的一个操作的一个状况。好，那所以我们的状况就是说，它最后的伤口就是它是非常的小啦，基本上小于1公分的伤口，其实它因为还是因人而异啦，大概就是伤口都是很小的。好，那好，下一张。那要住院照顾的话，大多数的病人术后隔日都会出院了哈。那我们还是会建议病人有一些卫教，避免久坐，避免过度弯腰、旋转身体或过度负重。有些病人他会觉得，怎么一切症状都不改善了，又回去开始搬？那当然，这个他的愈后可能就不会这么好，因为他其实还是要。我们帮他治疗，但是他的未来的生活保养跟习惯也是相当重要。那3个月内要穿背架，那术后3日就基本上都可以正常上班作息啦。因为大家还是会有一些需要上班的，还是会术后3日就会开始可以上班作息。好，下一张。好，那就谢谢各位的参加跟聆听。那我们。